陳志全議員。是，多謝主席。剛才呢，我本來想就這個第總目136公務員敘用委員會秘書處呢是發言的。那個修正案編號呢是600，這條修正案的動議人呢是黃毓民議員。那我是支持黃毓民議員這個修正案的。在4月11日呢，政府新聞處就公務員敘用委員會的人事變動呢發放了一則新聞公告。行政長官委任劉吳蔚蘭接替吳榮輝出任公務員敘用委員會主席，任期由2014年5月1日至2017年4月30日，為期3年。眾所周知，劉吳蔚蘭自1976年就加入了香港政府擔任政務職系，04年升為首長級甲一政務官，至2011年因為健康理由是離任。劉吳蔚蘭是熟悉公務員體系的運作，相信她多年來的行政和管理經驗呢是能夠恰當地擔任這個職務，是公務員敘用委員會主席的工作。當政府公布這個名字的時候呢，即有些人覺得這個都算好了，因為她這個不是那些所謂的黑心涼粉，都是一個有經驗的公務員。公務員敘用委員會的主要職責呢是就公務員聘用、晉升和紀律事宜向行政長官提供意見，並確保各宗個案都能夠以適當和公平的方式獲得有效率的處理。但是自從梁振英上任以來，有大量政府公務員是提早請辭，即這個有人叫做離開這個熱廚房了。如今多個政策局和部門都出現人手不足的情況，是影響工作的進度。我們看回數字，公務員敘用委員會的來年的預算開支只是由2013-14年度的2,059,000元到2014-15年度的2,052,200元，再到之後是2,782,000元，增幅呢我們看到是非常之輕微。而來年人手編制呢亦都由以往的27人增加到28人，這個呢是令到公務員短缺的問題呢能不能夠去解決到呢，是令到我們有些擔憂它是否能夠有足夠的人手協助補充已流失的職位的。我們留意到政府在財政預算案公布將於2014-15年是增聘總共2556個新職位，令公務員編制是提高達173961個，增幅是為 1.5%。 我舉兩個例子，社會福利署的新增職位數目最多達277個，半數是專責處理綜援和長者津貼項目。另一個呢，大家都好關注早前引發前線職員工潮罷工的屋宇署，新一年呢是增聘215個職位，是加強樓宇安全執行行動和加快審批建築圖則的。但是呢，公務員敘用委員會呢，我覺得呢佢個預算的增加呢是太過少，因為政府現在呢好多時都是將多而兵少，是我恐怕呢是未能夠達到呢我們預期嗰個目標。但是今次睇返呢個分目，黃毓民議員係削乜嘢呢？佢呢就好手下留情，佢只係削咗呢公務員敘用委員會用於公務籌作嘅全年開支啫。呢個38,000元，其實我都唔知公務員敘用委員會點解要籌作嘅。咁呢佢人數而家總共呢都係得28個人，所以呢我係支持發言呢係支持黃毓民議員呢呢個提出嘅修正。雖然黃毓民議員今日冇發言啦，咁唔知佢呢個修正提出嘅原意係乜嘢，咁但係呢我係先表達支持。跟住落嚟呢我要處理呢就係關於總目142政府總部政務司司長辦公室
及財政司司長辦公室裏面，特別是關於中央政策組的削減開支的。但我要提出一個觀察，可能今天我不深入進去討論，不阻礙大家放學，觀察就是我們看到這個中央政策組是轄下於政府總部政務司司長辦公室及財政司司長辦公室，但是我們抄雲這本預算的綱目呢，這個總目142呢只有4個綱領，包括效率促進組、政府檔案處、政務司司長辦公室、行政處、禮賓處。我揭雲呢都找不到中央政策組這五個字的，即是說我們齋靠這一份預算的總目呢是揭不穿這個中央政策組的面紗，就靠呢啲同事在財委會的特別會議呢是去詢問呢才能夠知道，哦，中央政策組原來是屬於呢政務司司長辦公室行政署核下的撥款的。咁我又再返返去行政署嗰度睇，行政署宗旨簡介亦都呢係揾唔到中央政策組。呢個呢佢嘅隱形呢係令到我哋議員呢其實已經好難呢係追查佢嘅開支。咁喺今年2014至15年度中央政策組嘅全年開支預算呢是這個1,500,000,4,000元，那這個大數我想都很多同事去批評過，之前黃碧雲議員也提出過一些議案了。我這節呢想特別要提出的呢，我提出了先，明早要跟大家慢慢討論，就是修正案編號第739、740和741，三個分別由三位議員，包括我自己、黃毓民議員和梁國雄議員提出，都是削減相當於中央政策組首席顧問的中期約滿酬金的全年開支。跟住我見到這個中期約滿酬金就已經有少少拗頭啦，為什麼會有中期約滿酬金的呢？即是一個任期可能四年兩年就給一次約滿酬金，是不是怕他做不到尾，還是怕梁振英做不到尾，是要有中期約滿酬金呢？咁原來點解會有呢，這個點解俾我哋探討到呢，就是因為呢有議員提出想問中央政策組首席顧問嘅全年薪酬津貼嘅預算為何。咁呢得到嘅答覆呢就係佢嘅薪酬津貼分別為275,537元，呢個係薪酬津貼呢就係576,056元。咁佢自己呢就講多一樣出嚟喎，即係都算佢老實，所以就我哋得知有呢個叫中期約滿酬金啦。中期約滿酬金係幾多呢？係1,626,659元。首先我係對於呢個中期約滿酬金嘅設立呢是有很大的疑問的，但今晚的時間關係我就不會在這裡展開這個詳細的辯論，留待下一次或者明天我再詳細一點向大家交代這個問題。會現在暫停，明天上午9時政府